今天是雨天，不过下的雨不大。路上的人都打起了伞，有的是一个人打一把伞，有的是2个人打一把伞。如果你没有雨伞，只能在雨中淋着雨走，你也可以找别人和你共用一把伞，但是现在的伞都不大，所以和别人共用一把伞，可能2个人都会淋到雨。他的伞好大，要是我的伞和他一样大，那么我就可以和几个人一起走了。开电动车的人没有打伞，但是他们穿了雨衣。雨衣对于开车来说比较方便。雨虽然不大，但是下久了，路上也积满了水。走路的时候要非常小心，不要把鞋子弄湿了。